今我就对你试试了吧。讲，
甚至不是刘大人做媒人，素贞纵有天大胆也不敢冒昧进宫门，真情实话对你讲，望求公主息思忖，无聊公主罪该死，念我舅父一片心，公主饶我夫妻命，我只不忘你的恩，你撒下甘露沾苦也显得芳名天下闻，倘若公主不肯让我的金殿领罪行，处死素贞心无怨，祈求帮助我夫君，只用我夫能有救我，从此就全了。